他很爱跟人家吵架，所以他源源不绝有一些吵架的事可以跟我们分享。我今天早上才跟一个吵架，因为扎文弧线，然后我就排在第一个，然后门一打开之后，大家是不是都有一个基本常识，就是先下后上？他就是一个阿姨，就恍若无人，直接从我旁边这样从我后面绕过去，然后就往前走。然后我就拉住他，我就说现在他上不懂吗？没水准。如果前面如果进去的就是8+9呢？我这边设定前期。哎，可是因为像几位都是有露过脸，平常就是在电视啊，或是 YouTube 上面出现过。像你们如果是自从录了 Podcast 以后，有在路上被人家说鸡蛋布丁，真的有，而且因为 有因此有艳遇过吗？没有，哎、欸，他男友，他男友来的。是粉丝啊，是粉丝，他男友是鸡蛋布丁，是粉丝，我没有真的，没有，他很聪明，他很聪明，你这个鸡蛋布丁，他装作他不是我，你干嘛在演戏啊你？没有啦，我没想到要讲这个，不是因为来龙去脉讲清楚，来龙去脉。如果是粉丝，我也会害羞。可是他很聪明，他就是装作没有那么 follow 你。可是他还参加我们的实体活动。然后因为我的朋友，就是他们两个也很了解我，所以他们看到我男友就觉得你的菜，你终于可以什么样子？就高壮壮的，因为他喜欢熊，他喜欢熊的。对，美丽跟黄豪平去 gay bar， 是美丽会比较受欢迎。当然是美丽啊，想不到吗？没有在说黄豪平。美丽，你去了啦。异性恋不喜欢我。比如说玉玺跟美丽去，谁会比较受欢迎？哦，主要看玉玺，因为我的话一定是美丽啊，我一定是他。他对啊，各有那个各有市场。OK， 玉玺 OK。嗯，好评有人要吗？可以用词上总是会有啦。如果玉玺不在，叫好评。有人要吗？我室友很喜欢他。柳国成跟黄豪平，你要谁？嗯，他还在课。我是柳国成。取的名字吗？是的，兄弟，我是在尊重你爸妈。是的，兄弟，他是柳伯生，他的艺名是佩翠克。我知道。如果佩翠克跟黄豪平，你要谁？我是佩翠克哎。啊？哦。因为我喜欢就是有点屁屁的男生。啊。我喜欢屁屁的直男。豪平就是姐妹。啊？我以为说我是一个就是直男，不是姐妹。好呀，来。哎呦，这心情很复杂。我去争他宠也不是，然后不争他宠也不是，对啊，自己有点不爽，对吗？就奇怪，我应该要不爽吗？他很爱跟人家吵架，所以他源源不绝有一些吵架的事可以跟我们分享，这样。跟路人吵架，对他很爱跟路人吵架。惹到他的话了，我今天早上才跟一个又吵，什么意思？不是，我今天在扎文弧线，然后我就排在第一个。然后门一打开之后，大家是不是都有一个基本常识，就是先下后上？所以我在等里面的人走出来，然后就是一个阿姨就恍若无人，直接从我旁边这样从我后面绕过去，然后就往前走，然后我就拉住他，我就说现在下后上不懂吗？没水准，我拉住他，拉他衣领吗？就拉他的肩膀这样，我说现在下后上不懂吗？然后就把我往后推，我说我先，你还插什么队？好猛哦！如果前面如果进去的就是8+9呢？我这边设定前期。什么都聊，什么都不奇怪。哇，这句话好老派。嗯，快来订阅小姐不息地，记得分享、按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小铃铛是我要讲，开启小铃铛哦。